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小丽丽又回来了。最近呢，我又买了好几只轮子，都是钓友推荐我去测试的。在买装备的过程中呢，我有一些感触。其实国产装备中有很多性价比高的产品，但是这些产品呢没有被推广和宣传，不为人知。而广告做得好的产品呢，自然溢价也就高了，也就没了性价比，这就很矛盾。所以呢，这些测试、踩坑、探索、发现好物，就由我小丽丽来做啦。钓友们有哪些想了解的装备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实力允许的范围内，我就去买。